你有没有听过一个说法，猫狗不出门就不会感染寄生虫？我跟你们讲啊，这个想法是错的。今天讲这些呢，是想要跟你说清楚什么时候是真的需要注意。有些虫是会连累全家一起中的。最大的误区就是呢，不出门等于安全。其实那些虫卵进家门的方式多到你根本想不到。就比如你的鞋底，你从巴萨买回来的菜，上面都可能粘着肉眼看不到的虫卵，飞进来的蚊子也会传播那种卡在心脏的长虫。小猫小狗还没出生，在妈妈肚子里面就可以感染到。不是说猫狗妈妈不干净，是有些幼虫原本就藏在身体里面，会穿过胎盘传染。所以刚出生的猫狗 baby 呢，大概2-3个星期呢就要开始做驱虫了。在家里真的不等于安全。那怎样知道肚子里面有没有虫？讲老实话啦，很多时候我们是完全看不出来的。没有症状就是最常见的症状，但有几种情况你其实可以留意一下。第一呢，大便里面有白白的东西，像米粒、像芝麻、像细细的面条。第二个呢是屁股一直在地上磨着走，好像在擦地板。很多人会以为这是肛门腺塞住但其实条虫也会造成这个情况，它在肛门那边产卵，猫猫狗狗会感觉痒。第三个呢是肚子圆滚滚的，可是身体摸起来还是很瘦。这个呢是在小猫小狗身上是最明显的，因为被虫抢走了，肚子像个气球，身体却长不大。这些情况呢，如果你看得到，那还好处理；但如果看不到呢，也不代表没事。定期驱虫是我们作为铲屎官必须要做的事。有些猫猫狗狗肚子里的虫，人也会中招哦。比如蛔虫，它的幼虫呢，万一进到我们的身体，会在里面乱跑。跑到眼睛会影响视力，跑到肝脏呢会影响肝功能。家里有小孩的就要特别的注意了啦。还有一种虫呢，幼虫可以直接钻进皮肤，你赤脚走在污染的沙滩上或者泥土上，就有机会感染了。弓形虫大家比较常听到，孕妇呢会特别被提醒，它主要通过猫的大便传染。清完猫砂盆呢，记得要洗手哦。讲这些呢，不是叫你不要养宠物，甚至是弃养，是要让你知道，定期帮它驱虫，也是在保护你自己和你家里的人。那多久驱一次呢？如果你家的猫狗是完全室内的，环境干净，3到6个月一次呢是基本。如果有出门有接触草地或者其他动物，1到3个月一定要有一次。有猫有狗从2-3个星期大开始，刚领养回来的，不管之前有没有驱虫记录，先驱一次，3个礼拜后再驱一次，因为第一次可能杀了成虫，虫卵还在。而且呢，你要看一下你家的驱虫药包装上写到底可以驱多少种虫。平时在家呢，可以留意一下猫猫狗狗的大便的样子，看到白色颗粒或者细线状的东西，就代表你真的需要驱虫了。如果是颜色太黑或者太鲜血，这个就不只是虫的问题了，而是肠道。如果大便正常成型，颜色也漂亮，就继续保持驱虫的频率。讲来讲去呢，就是一句话，驱虫不是看到虫了才做。你上次帮你家猫猫狗狗驱虫是什么时候呢？大家好，我是 Vivi， 我们下期见。